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Eunice。那我今天要分享的妆容就是用这一盘 Colourpop 的 Yes Please 来打造一个比较秋天感一点的妆容。比较特别的是，我请到一位我的订阅者来帮我做配音。那透过他的配音，就可以知道他到底是不是我很忠实的粉丝。那我们就直接进入妆容分享吧。首先，先用 Benefit 的啧啧撑起毛孔隐形露，万年不败款，上在可能毛孔比较多的地方。然后再来是持妆棒，抑制出油之类的。底妆的话是用 Giorgio Armani 这个超美的气垫粉饼，然后优雅的涂在脸上。看得好想要哦，可是它好贵，好烦哦。然后涂均匀的涂完以后，再用 Make Up Forever 的 HD 蜜粉饼定妆。再来是 Urban Decay 的眼影打底膏，感觉是随便涂一涂就可以了，反正应该没有颜色吧。然后再来是兰芝的不知道是什么的联名款，看起来是要来刷眉毛的哦。先用深色的地方画框线，画完之后再用刷子的地方上比较浅的咖啡色，然后放在眉毛上面，可能是想要让颜色比较眉毛颜色比较浅吧。然后用 MAC 的咖啡色的眼影画鼻影，感觉他画得很认真哦，非常的仔细，然后画出三根的感觉。再来用 Colourpop 最红的 Yes Please 眼影盘画眼妆的部分，先用浅橘色的大量的画在眼皮上，感觉是就是随便撇一撇画一画，再用手晕染开来，然后用深一点的南瓜色画在比较下面的地方，再用砖红色画在眼褶的地方，感觉双眼皮会比较深邃一点吧。可是现在变好红哦，要有需要这么枫叶色吗？然后用浅褐色继续不知道在干嘛的画在眼皮上，然后用黄色画在眼球的上面，好像蛋黄哦。然后用亮橘色继续叠在黄色的上面，就会变成一颗发光的蛋黄。然后再用比较浅的颜色画在外面，最后再用浅橘色画下眼线，然后用金色在眼头打亮。再来是用 Jewel Store 的眼线液画眼线，超级迅速的耶，哦，其实是在快转。好，然后呢就画完以后眼妆就完成啦，好像蛮好看的，但没有很秋天。再来用 Benefit 的 Hoola Light 修容，我觉得这盘感觉很好用哎，我蛮想要的。然后是苏苦的腮红，怎么好像有画跟没画一样，不知道在干嘛。然后他可能也觉得不够，所以再用 Essence 的再叠上去，可是还是觉得没有画。最后用 RMK 的打亮吧，打在 T 字的地方，还有这是颧骨吗？然后觉得刚刚不够亮，所以再用 Becca 的继续打亮。哦，真的有变亮哎，整个脸都在发光，所以这个可以买咯。然后再用 Urban Decay 的定妆喷雾，
那就进完妆啦。最后是用 Chanel 的唇笔，感觉是新产品，没看过。哦，这个颜色很可爱，是杏粉色吧，还蛮可爱的颜色。然后就画在嘴巴上面，就完成啦，终于结束了。女神妆，很不秋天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帮我按个喜欢，然后订阅我的频道哦。那我们下次见啦，拜拜。